好，大家早安，从下午时间我们带您关注的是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她的国葬在台湾时间今天下午来举行。美国总统拜登夫妇稍早已经前往女王停灵的伦敦西敏厅来吊唁，他也赞扬女王一生为民服务的理念。Our hearts go out to the royal family, to King Charles and all the family. It's a loss that leaves a giant hole, and sometimes you think you'll never overcome it.But as I've told the king, she's going to be with him every step of the way, every minute, every moment. And that's a reassuring notion.拜登还有第一夫人吉尔在西敏厅向女王来致敬，拜登更在胸前画十字的手势。伊丽莎白女王二世她的灵柩呢，从9月14号开始就停灵在西敏厅，供民众瞻仰悼念。悼念时间将在台湾时间今天下午会结束，那么6点就会举行国葬仪式。目前所知道的是，有上百位的国家元首还有政要都会参加这个典礼。好，目前包括了拜登在内的多国领导人都已经抵达了西敏厅来瞻仰女王的灵柩，包括乌克兰的第一夫人欧莲娜，她也代替她的丈夫吊唁女王。而除了各国的元首政要，今天也会有数十万名的哀悼民众涌入伦敦，要送女王最后一程。而当然也会是伦敦史上最大规模的维安工作。但是这一次女王的国葬却是引发了一连串外交上头的风波，因为英国政府其实他们是要求所有人是要轻车简从，当然是因为维安的考量，避免搭乘私人飞机，而且他们都必须要搭巴士去参加国葬。虽然贵为皇室成员或者是贵为元首，还是要跟其他国家的元首们一起搭巴士，但有一个人例外，那么就是美国总统拜登了。他是少数领袖当中获准搭乘自己的坐车野兽的。不过别人当然就会想说，为什么拜登可以，那我不行呢？所以呢，现在就引发了一些反弹的声浪，好比说土耳其总统埃尔段就要求搭自己的坐车，因为维安的考量嘛，要参加女王的国葬，但是就被告知说他不行，可是拜登可以哦，所以呢，他现在就很生气，决定不去参加了，改派土耳其的外长为代表。另外，英国的下议院的议长霍伊尔，他禁止中国大陆代表团成员瞻仰女王的灵柩，现在引发的是外交上头的争端。好，上百位的外国元首齐聚伦敦，可是呢，拜登他是少数领袖可以自己搭乘自己的坐车，不是搭英国政府规定的巴士，现在引发的是外国领袖的反弹。而拜登他搭乘的这一个他专属坐车野兽，是在拜登夫妇抵达之后就现身在伦敦。原因为什么美国总统可以自己搭自己的坐车呢？主要就是因为过去美国历史上头很多总统都发生过被暗杀或者是被暗杀未遂这样子的案例，所以英国政府批准拜登可以搭自己的列车。另外，以色列总统也是因为安全的考量可以使用自己的坐车，不过现在土耳其的总统要求说他要搭自己的坐车，被拒绝之后现在是改为外长来代表参加。另外还有沙国王储穆罕默德，因为他被指控说主使杀害华邮记者，所以他现在也决定不要参加女王的国葬了。另外来看到的是美国总统拜登他在即将播出的这个专访里头，就是美国 CBS 对他做出了一个专访，他就被问到说，如果大陆一旦入侵台湾的话，那美国的军队也会捍卫台湾吗？这是他目前为止针对大陆武统台湾最明确的一次表态。好，拜登他先表明说台湾政府需要自己判断说是不是要独立，但是也说美国是会维持一中政策，不会鼓励台独的。但是当主持人问到拜登美军是不是会捍卫台湾的时候，拜登很明确回答是的。而他说的前提说，如果大陆真的发动了一场空前的攻击的话。另外呢，拜登也在主持人追问之下说，美军将会出动帮助台湾防卫大陆的入侵。不过当 CBS 的记者向白宫再次询问这件事情的时候，白宫发言人当然是再度澄清说，指出美国对台政策其实并未改变过。以上就是这一节的全球现场。让这个梦梦水独家配方起入入睡关键，舒眠的元素能够安定舒缓神经，让你身心达到放松。当中有茶氨酸调节情绪，增强抗压能力，还有德国洋甘菊萃取物可以疏解焦虑，帮助睡眠。睡前的30分钟来一包梦梦水，白桃风味，酸甜好喝。